我相信你的对象绝对不会拒绝今天的大满贯螺蛳粉。你们还有没有什么闻着臭但是却特别好吃的东西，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，我去试试。我不允许没有人吃过螺蛳粉里面的炸鸡腿。顺手用剩下的油炸个豆腐皮，舒展开的那一瞬间也太治愈了。大夏天吃螺蛳粉，简单的切个西瓜搭配一下。煮螺蛳粉应该没有人不会了吧？把所有调料一股脑的全部倒进去。不吃螺蛳粉也就算了，你们这群吃螺蛳粉的看到这一锅不迷糊吗？每一种配菜都可以吸煮汤汁，尤其这个鸡腿炸干了之后真的巨好吃。完美的享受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